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个美女呢，叫做安妮海瑟薇。大家之所以认识她，大概是因为她大大的眼睛啊，非常具有辨识度。那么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用这个技术生成的各种各样的海瑟薇的图片。那你见过穿着古装的安妮海瑟薇吗？当然，她的手有一些问题啊。那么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两张图片呢，其实是1024乘1024，就是我们说的方形的。那当然呢，我还可以生成各种各样分辨率的。比方说呢，这是720乘1280的，那下边这组呢，它的分辨率则变成了864乘以1152，所以说呢，它可以胜任各种各样的分辨率。那除了生成这种写实性的人物之外呢，我们还可以生成各种各样的其他风格的，比方这种 2.5D 的或者叫动漫风格的，大家看一下，非常可爱的一个效果，对吧？这个呢，就是我们今天给大家讲的技术，叫做 Infinity U，它来自于字节跳动。大家看一下，它的作用其实跟谁很像呢？其实跟 PUID 很像。那 PUID 呢，我们经历了各种各样的版本啊，包括之前的 SD15 版、SDXL 版，以及后来的 Flex 版。但是呢，它总会有一些问题啊。那这些问题表现在哪儿呢？第一个就是身份的相似性不足啊，就看不出来是同一个人。第二个呢，就是文本图像的对齐比较差。那有的时候呢，我们的提示词不起作用，最典型的表现就是那个人脸的朝向，我们控制不了，对吧？另外的话，就生成的质量和美学比较低，另外就是会有面部的复制和粘贴的问题。那我测试下来呢，就是 PUID 它生成的这种身份的相似性呢，不见得比 Infinity U 要差。但是它确实存在一些非常明显的问题，比方说文本图像的对齐以及这个面部复制粘贴的问题。那下边呢，我们就给大家看一下啊 PUID 的一个表现。那我在 Running Hub 上呢，给大家做了一个工作流，大家可以通过 Running Hub 点 AI 进到这个平台，然后点击左侧的工作台就可以新建和导入你的工作流了。在这儿呢，我给大家构建了一个 PUID 2。这样的一个工作流，这个工作流呢，其实是 PUID 的一个改进版啊，因为原来的那个版本呢，后来就停止更新了，所以说我们现在用的都是这个叫 PUID 2的这个版本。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工作流，非常简单，它总体上其实就是一个 Flex 的标准工作流。然后呢，我们会加这样一个节点，叫做 Apply PUID Flex。这里边呢，我们需要指定我们的主模型，然后呢，指定我们的 Flex 的模型。现在这个用的是0.9.1的版本啊，比9.0的版本要好很多。另外，我们需要有一个 EVA 的 clip，同样我们需要有这个人脸的分析的组件，同样用的是 Inside Face。然后呢，我们把它连上之后呢，传一张图片过来，大家看一下，我们传的是安妮海瑟薇的一张图片啊。然后这个我没有经过任何的裁剪，整个的权重以及 Start 和 End 呢，我都是全开的。为了生成速度呢，我这儿加了 T Cache，当然 T Cache 的加法有很多啊，我现在用的是这种，当然呢，你可以用传统的 T Cache 也是可以的。就这种也是可以的，然后提示词就不用看了。其实呢，我就是说了，她是一个非常时尚的女孩，25岁，是一个抓拍的一个照片啊，然后有长长的蓝色头发，大眼睛，然后呢，有非常精致的面庞，就简单看一下就行了。那经过25步采样之后呢，我们可以得到这样一个效果。大家看一下，这个面部的相似度呢还是很高的。只能说我们从肉眼看起来，它这个人脸的相似度还是很高的。但是的话呢，我们会发现一些问题，比方说面部的复制粘贴问题，在这儿表述的就非常的清楚。我这儿呢，其实给大家做了一个小小的设计，就是我专门选了一个就是手托腮的这样一个动作，在这儿看起来很漂亮，但是对于 PUID 来讲呢，可能就是一个灾难。大家看一下，这个手呢，同样会被复制过来了，这就是我们讲的叫图像的复制和粘贴问题。然后呢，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文本提示的问题。这儿我写的大部分提示词呢，其实都被这个结果显示出来了。比方说，蓝色的头发，这个大眼睛，非常时髦的衣服。但是呢，有一些我们是控制不了的。比方说这个人脸，你会发现，只要你用 PUID 生成的，这个人脸肯定是这样一个朝向的。我们现在给它再生成一遍。由于这个种子是随机的啊，所以说不存在我设计好一个让你去看。我们看一下再次生成的人物会不会有同样的问题。大家看一下，在这儿的话呢，PUID 的表现呢，其实就要好很多了啊。但是你会发现啊，这种人脸的朝向同样还是这个样子的，我们控制不了啊。
跟他呢是基本上一致的。所以说通过这样一些演示呢，你也会发现，那我们使用 POID 它的效果呢其实不见得比用Infinity U 要差，但是呢它确实存在复制粘贴、文本对齐这样的一些问题。那大家现在看到的是 Infinity U 啊，它在 GitHub 上的官网。注意啊，在后边呢，我如果老去说 Infinity U 啊，这个太绕舌了，所以说呢，我就沿用论文当中的说法，就是 if U。所以说，当我说 if U 的时候，那你应该明白我说的就是 Infinity U。那么它这个摘要里边也说得很清楚啊，就是在早期的这个类似的这种技术里边会存在身份相似性不足、文本图像对齐不佳以及生成质量的美观度比较低这样的一些问题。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例子，它是有一些对比啊，我们就来看一下 POID 和 Flux。 然后这儿有一个叫什么人脸的图片，其实呢如果你详细去看的话啊，这个 InfU它在这个脸上啊有采样过度啊，人脸的胶质感会非常的突出，会有这样的问题。比方说很明显这张图片，我们打开它一下，我们来看一下，看这个面部的肌肉，任何一个人脸上都是比较突出的。那你看一下 POID 其实要好很多啊，虽然也会有这样的问题，当然它有的时候质量不太高。所以说我觉得 POID 和 InfU 呢它们的质量呢其实是差不多的，但是这个 POID 确实存在我们刚才说的那些问题啊，所以说呢你不要太较真，我硬要去对比这两个的质量怎么样，可能得不到你想要的那个答案。那一旦我们了解一个技术之后呢，我们下边就看怎么去用它啊。如果你要在 ConfUI 里边去用的话，需要用到这样一个扩展叫 ConfUI InfinityU， 这个里边的安装呢其实是比较简单的。那我们看一下它这说到的安装步骤。第一个呢就是进到我们的 custom node 里边，然后用 git 克隆将这个仓库给它克隆下来，然后呢我安装 requirement， 然后呢我们需要下载这个模型。模型的话呢有两组啊，第一组呢我们叫这个 controlnet 啊，就是控制器。因为我们都知道啊，这个所谓的 POID 也好，之前的 IP adapter 也好啊，这基本上就是使用啊类似于 controlnet 这样一个机制，只不过就是 ControlNet 它在这种 UNet 模型里边呢应用会非常的有效，但是在 Transformer 模型里边的话呢效果没那么突出啊。所以说你会发现在进入到 Flux 时代之后，那 ControlNet 好像就有点没落了。然后呢还有一组是需要下载这个叫人脸的这种模型啊，再往下边就是需要下载这个 Inset Face， 这个应该是会自动下载的，如果没有自动下载的话呢你可以自己把它下载下来然后放到这个模型的目录里边就可以了啊。下边呢我们给大家看一下它装好之后是一个什么状态。首先呢在我们的 custom node 里边，那么大家可以找到 InfinU 这样的一个目录，然后就是模型下载。你要注意啊，模型下载呢我们都在 models 目录里边。那第一个你需要注意的就是这里边应该有一个叫 InfinityU， 这是两个人脸模型，对应的是你这儿下载的这两个文件。然后再往下边就是 ControlNet， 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很简单， models 里边的 ControlNet 啊，我们找到这两个，一个是一阶段的推理的，一个是二阶段推理的。然后再往下边你要注意，我们需要确保 Inset Face 里边 models 会有 Antloop V2 这个格式的模型。那基本上就这三块啊，一旦你确保这三种模型已经有了之后呢，其实别的应该问题都不大，你可以直接启动我们这个 ConfUI 就可以了。那你确保在启动的时候呢，你的 InfinityU 呢是没有出错的啊，这样呢就可以用了。下边呢我们来导入一下我们这工作流啊，可以在 custom node 里边找到 workflow 这个文件夹，它现在这里边呢有这么多，最主要的是这两个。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第一个，我们把它拽进来就可以。这个是一个叫一阶段推理的，什么意思？很简单，在这里边有一个非常明确的说明，就是一阶段推理的话呢是有更高的什么相似度，也就是说用一阶段推理呢，你要求的那个人脸会跟你那个图片更加的像啊，但是表现你那个提示词可能是不太够的。第二个呢则更关注于更好的表现你的提示词和你的生成图片的对齐。下边呢我们就先看一阶段的这个效果。这个工作流呢其实是非常简单的，我们来看啊，它本身呢就是一个什么呀，就是一个 Flux 的工作流。
你从这儿去看的话，这个就非常的清楚。T5 的编码器 ，Flux 的 VE， 然后 Flux 的这个主模型。下边呢，我们把各个参数校正一下啊。我们先来看主模型，然后呢是采样器，这个不用管啊。然后是 T5 的编码器。如果你要是一阶段 ，Ctrl+Net 选一阶段，然后这儿呢也要选一阶段的这个人脸模型。它默认是30步采样，然后呢采用的是欧拉采样器，然后调度器选用的是 Simple。到这儿呢基本上就可用了。那下边呢我们可以把一个图片给它传上来，这儿我同样传 AnyHSV。提示词呢我暂时就这样写。但是我这儿得改一下，我得改成 woman， 然后我加一个 tcache， 让它跑得更快一点。那我直接把这个往前拉，加一个 tcache， 我们直接跑一遍，大家感觉一下。大家看一下，这个效果呢还是比较明显的。有人说这个人脸不照样是这样吗？我们可以再采一个，大家看一下啊。大家看一下这个人脸，它就不朝那边了，是吧？而且整个的识别度呢会觉得更高一些。那这就是第一阶段。第二阶段很简单，把这个换掉啊，我们换成第二阶段的 CartoonNet， 我们切成第二阶段再跑一遍。大家看一下，这是第二阶段啊。第二阶段呢，它说的是更加遵循你的这个提示词，但是你会发现第二阶段呢，它的确相似度呢就会降下来，而且整个面部的表现呢就不太好。所以说呢，有一些优化的手法，比方说呢，你去看它的抱抱脸的主页的时候，会有两个 Laura， 它可能会用到。我们点 Files and Version 里边的话呢，然后 Support 里边有一个 Optional Laura。点开之后呢，有这两个 Laura， 你可以下载下来。这个加上之后呢，对于第二阶段的生成效果呢，会有比较大的这种改善啊。我们来看一下，同样是这个工作流，那我现在呢给串上这个 Laura， 然后呢我们再跑一遍，大家看一下，的确呢就好很多，对吧？另外呢，跟传统的这个 Flux 不太一样的地方就是这个 Guidance， Flux 默认是 3.5 啊，它这是 2.5， 这是大家需要注意的。别的呢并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然后呢我们下边来看一下怎么让它变得效果更好。第一个呢就是大家注意这个脸呢，我还是建议大家去切一下啊，你可以用各种各样的方法去切啊，比方我用 human segmentation 去切一下这个人脸，那我这儿连过来，然后呢我这儿选择脸，会得到一个 mask 啊，然后我这儿再用一个 bounding box 把这个图片给它切出来。这个拍定值呢我给到 300， 下边呢我们预览一下这张图片，同时把这张图片呢给它替换掉这个 reference image。 好，下边呢我们来重新跑一遍，注意啊，同样是第二阶段，那现在呢我得到的就是人脸的这一部分照片，而不是整个的。大家看一下啊，这个时候呢质量就要好很多，注意整个人脸的这个效果，对吧？另外的话呢，建议的分辨率啊，我建议的是864×1152，我们来换一下，待会儿我们来说为什么啊。大家看一下这个呢，其实比刚才就好一些。那你说为什么是这么一个分辨率呢？我们看一下它的项目的官网，这个图片应该就会有一些特点了。你看一下这个大小864×1152，而且呢每一个都是，这儿有一个更大的啊，但是呢大概是那个乘两倍，是吧？哎，所以说呢我建议的分辨率就是864×1152，因为呢它官网是这样写嘛，我觉得这个应该训练的时候呢用的一个比较好的这个效果。另外的话呢，提示词呢也尽量的写的详细一点，比方说我来一个偷懒的方法啊，我用一个 Florence， 用它生成一个提示词，这样我们需要把这个 model 给它拿过来。下边呢我们上传一张图片，比方这个吧，那现在呢我这儿有这样的一张图片，这儿我选什么我就选详细的提示词，就 more detail caption。 那为了大家看到这个提示词呢，我现在呢用一个 show any 把它显示一下，然后呢把这儿给它连过来，替掉我们提示词里边的文本啊。好，下边呢我们来跑一下，大家看一下。好，现在呢这个提示词已经生成了啊，就特别的详细。那我们来看生成这个效果，哎，是不是非常的棒，对吧？这是第二阶段生成的这个，然后我们更多的是采用两阶段推理的这种方式，然后你切不同的图片就可以得到不同的效果。比方我们切一个这个，大家看一下我们生成的这个对提示词的对齐还是比较大的，你看他手里会拿一个东西，原因是什么？就是因为
这个人的手里拿着一个东西，对吧？那另外还有一个大家需要注意的一点，就是提示词的生成，如果你选的是这个模型的话呢，我们可以选择这种 tag 形式的提示词，但是一旦你选了之后啊，你注意这个 flux 一旦碰见 one girl 这样的东西，它很容易出现动漫效果，所以说你要是想实现一个动漫风格的人物的话，用这种提示词的生成方式呢，概率会非常的大。大家看一下啊，这个就是一个 2.5D 的或叫偏动漫风格的一个人物，效果也非常的棒，这也是我在测试当中发现的一个技巧。那最后我们用一个问题来结束我们这个视频啊，有人问我，你不是说Infinite U 这个技术它对人物的这种一致性的表现不是特别的好吗？那么我觉得还是挺棒的。这个里边有一个问题，就是当你看外国人的时候啊，其实你看不出来细微的差别啊。我给你换一个啊，我们换一个刘诗诗的人脸，然后呢我们来跑一下，大家感觉一下啊，如果换成你比较熟悉的一张脸，你就能看到差别。它这种相似度呢，其实大概也只是在 80-90% 左右啊。但是如果是一个外国人，可能你感知呢就没有那么敏锐。所以说呢，我还是觉得它对人物的一致性的表现呢，跟 POID 呢应该是差不多的，并没有一个质的飞跃。那这就是今天我们给大家讲的这个技术啊，叫 Infinite U 啊，意思就是可以把你延展成人工智能世界里边的任何一个人物。今天我们就说这么多，关注我，做一个懂爱的人。